是吧？ 扣下水啊！上网，赶紧扣下水啊！是吧？
不？四十多岁了。啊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口里和体力不错。是啊。看不出来是吧？是啊。他老了，他的他是看起来好像三十多岁。还在练腿啊？对啊。哇，有机会了。可能第三天又跟了。
拜。哦，你是想不想？你在这边打吗？打第一遍了，随便打到。我怎么好像没印象
啥子？沙拉瓦。这边就车哥过来讲，太远了，打一场。我讲这时候随便打一个球，开车跟十分钟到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No， 没有。看，比如说，如果是 city to city 的，要吧？反正 within the city 是要去哪里都是近的。本身是一个 developing 的，就是每年都不容易，就是现在正在发展的，很多都说现在。反正那不是外北京的，怎么样？啊，真的真的。你知道我，因为我的就是这边人嘛，然后那个我觉得不错，他吓到，他讲为什么你们的车这么贵？哦。But it depends 啊，如果是比如就因为现在太多国人进来了，所以全部东西都起价。反正如果是其他的地方，可能还是。
nanti ini kok sampai pukul berapa? Berapa?